2022年12月24号，欢迎各位收看崔哥天天看。首先感谢贵州三大酱香品牌贵州真酒倾情赞助。别忘了贵州真酒天长地久。各位终于回到我温暖的西雅图的家了，哪儿都不如家好。第一条，最近我身边的很多人还有国内的亲友都说，我阳了，可是没过3-5天呢又说好了，阴了以后照样咳嗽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中日友好医院呼吸科有医生，姓牛医生说这奥密克戎这病毒啊，它攻击的是呼吸道、支气管，所以很多人都咳嗽，因为你的支气管的黏膜呢受到了攻击了。虽然你自身的免疫力，你的细胞给它打下去了，但是你得清扫战场，有很多人呢，有很多病毒还没杀死呢，所以这个时候要通过咳嗽，通过吐痰把这些病毒给排出去，所以这得有一过程呢，知道吗？咳嗽大概3天5天，顶多了2-3个星期也就彻底好了。所以在这期间怎么办？多睡觉，多喝水，多去点热桑拿呀，让这个呼吸道稍微湿润一点。多喝汤，多喝热汤，特别是要多喝那疙瘩汤，知道吗？第二条，说起配音的这些艺术家来，我最佩服的是乔真。老爷子今年80，住在上海。想当年啊，这是几年了，4-5年以前，我在北京跟他见了面。我拉着他的手我都不想松开，因为他所有配音的电影都是我打小我上中学的时候我看着长大的，可以说他的电影伴随了我青春的这整个的一过程，你知道吗？知道他都给什么配过音吗？我给您数数啊：魂断蓝桥、斯巴达克，然后生死恋、卡桑德拉大桥、加里森敢死队、安娜卡列尼娜、追捕、叶塞尼亚，多了去了。关键是咱们乔真老爷子，你别看80岁还中风过一次，但是精神状态太好了，比我们年轻人都强，乐观向上，求知欲强。所以虽然到了美国啊，时不常的我也跟他通着微信，一直联系着。我盼着他能够身体棒棒的，长寿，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多的精神食粮。崔哥，你好，好久不见，非常的想念你。同时，我也非常惦念我在美国的亲友们和所有的华人朋友们。你们好吗？这次全球大疫，我们都极其艰难地度过了那么一段时间，但是我坚信灾难终将过去，我们必将迎来美好的未来。我真希望新的一年里，在上海的黄浦江边即将落成的乔真语言艺术馆，我们能把酒临风，畅叙幽情。同时我也希望崔哥的节目越办越精彩。崔哥，天天见。第3条，加拿大有这么一个城市叫温哥华，英文叫 Vancouver， 在加拿大的西南角，离我西雅图住的这地儿啊，开车2小时，一踩油门就过去。那里边呢有一对华人夫妇，姓曹。早在2019年的时候啊，买了一套豪宅。这套豪宅445万加元呢，一口气儿拿下啊，我就要这个了。买了之后呢，就跟朋友说，你看我这房子怎么样买的？结果朋友就说，你卖高了，你太亏了。你怎么付这么多钱呢？不行，这太亏了，你再看看别的。这一说呢，给人说心动了，可是跟人都签了约了，跟人房主都签了约了，就差交定金了。定金多少钱？30万加元。
结果一看，哎呦，还有比他更好的房子。再一听朋友一说，这两口子就有点动心了，说要不然我不买了。不买不行啊，人家那方说了，签了约就是合同，你不买我该告你了。这边房产经理也说，哎呀，您可别违约，违约你要吃官司的。不行，咱有理由啊，是不是？他那房子这个边界他没告诉我清楚，另外他这儿是说好，他没说好，哎，就找各种各样的这些理由吧。反正总而言之就不买了，我退了。哎，这可是在国外，那是有法律有合同的。结果呢，对方是个白人夫妇，就给他告了。这官司打完以后，你知怎么着？华人夫妇呢彻底输了，要补交100多万的罚款，还得付人对方的律师费。你说说，这事儿说明什么？说明签合约呀。什么叫合约啊？我在法学院学的第一门课，什么叫合约？合约就是甲方和乙方，你提出一条件，那说我觉得高了，便宜点，哎，这叫划价。只要一有条件，一有划价，那边说行，就这么着吧，两边一成交，这就叫合约，知道吗？划价英文叫 bargain， 任何经过 bargain 以后的达成的协议都叫做合约。所以说在海外，所以说在国外一定要懂法，懂法以后把法律作为一个武器啊，保护自己，打击敌人。但如果你不尊重法律，最后吃亏的是谁？是自己。第4条，美国纽约有一对白人夫妇，哎，一共有12个孩子，其中里边有2个是自己生的，其他全是收养。还有好多孩子呢，还有这样那样的毛病啊，什么吞咽的功能不健全呀，要不就是情绪不稳定，要不然心理自闭症。总而言之，12个孩子呢，总而言之一大家子14口人。哎，你就说这早饭怎么个吃法吧？啊，这女主人光做早饭，放在油管上一看，眼花缭乱。早饭、中午饭、晚饭，这本身就是一大工程，知道吗？一出门，哎呦，家里成大事儿了。穿衣服你得洗呀，洗完衣裳你得叠呀。我告诉你，这一般人承受不了，脑子就炸了。但是也有人说了，这么多孩子，政府给补助啊，什么活都不用干了，在家里边嘿吃香的喝辣的，而且什么保险的、医疗啊，全政府管，这不是也挺好的吗？第5条，美国有一位黑人兄弟叫克里斯托弗 （Christopher）。这克里斯托弗呢，在1989年的时候卷入了一场杀人案，据说当时杀了6个人，他在当中也不是起了一个什么作用。总而言之，他有罪。哎，结果人家一举证说就是他是其中的一个，判了死刑。后来找律师帮着辩解各种理由吧，就变成无期徒刑。这一坐牢就坐了多少年了？27年。27年他就不断的上诉啊，最后医生说，哎，不断的上诉，最后法官说，这里边有个证人可能作伪证了，这么着吧，减刑。终于啊，2022年的时候终于给释放了，政府还得补偿呢，你给人误判了，是不是？有人给做伪证啊，于是又赔了他1000万美元。看看，虽然坐了28年，拿一大笔钱，家里的孩子啊，七大姑，家里的亲属啊，7大姑8大姨就都有了钱了，然后他就高兴了。于是上礼拜参加一个朋友的葬礼，在这葬礼上，大家正默哀呢，突然从人群里边出了一个人，走到这男子的跟前，掏出枪来，冲着脑袋，梆就一枪，行刑事当时就给他打死了。你说说，坐了28年牢，刚刚出来见了天日，好好过日子吧，结果被人打死了。有人说了，他根本就不是无辜的，当年就是他杀的啊。所以说，出来混总是要还的，你欠别人的账，哎，你跑不了。第6条，在日本的时候，我发现这么一现象，所有的美国的这些快餐呐，这些吃的喝的呀，哎，日本人都给翻成日本式的英语。你比如说汉堡包，英文叫 hamburger， 但是到日本呢，日语就变成了汉巴嘎，哦，知道吧？他别太。哎，你说三明治，日语翻成呢三都一危记，就变成这个了，知道吧？说
麦当劳是吧？英文叫 McDonald， 到日语以后马克多努。水果香蕉，咱们就叫香蕉，到日语不行，得变成英文 banana 就变成这个了。我听这叫一别扭。第7条，在日本旅游的时候还有一个现象，就是我们很多的这些我们同胞啊，都要给中国争光，知道吗？不能让人看不起中国人啊。结果呢，就是所有的这些日本的法规必须得遵守。比如说一条小马路，本来3步就过去了，知道吧？而且也没人，大晚上的，你要过不行，我们这儿有人拦你，不能过，这有红绿灯，你得等灯。可是这灯它且不完呢，它就在那儿红着，你这边3步就过去了，就完了吧？不行，哎，有的人就不管那一套，就3步就迈过去了，就说：“哎呀，你给中国人丢脸！你到了外头让人一看中国人是什么样，这是。”还有呢，就是在酒店，你在酒店花了钱了，你的被或褥子走的时候就这么一扔就完了，反正第2天有人给你收拾，那不行，有人自己给收拾，哎呦，那叫一个整齐呀！这小毛巾摆的那叫一个，哎呦，滋宁，知道吧？哎，你别人要不这样，他就说你，你看看你怎么这么乱呢？啊，日本人一看中国人怎么生活这么邋遢呀？怎么连被子褥子都不给人弄好？说的对不对？特别对，但是让人舒服吗？不舒服。哎，生活里啊，就是有很多人呢，他老得说着别人，但是你一想他说的其实也对，可是谁愿意老让人说呀？所以一般这种人呢，就自己过就完了，真的，你就不要找朋友，而且你也不要交朋友，你也不要跟群体一块出去，大家出去以后图的是高兴，偶尔的特别重要的原则性的说2句，但是这是点点滴滴的这些你老说，谁受得了啊？对不对？就即便你说的都对，谁也不愿意要一个负面的情绪太压抑的整天挑剔的人就跟你一块儿，让你觉得走路跟走鸡蛋上似的，干什么都不行，轻拿轻放，你这多累啊！累，关键是个累字儿。第8条，回到西雅图，我一看，哎呦我的妈哟，冰天雪地呀！我们这儿什么时候下过雪、结过冰啊？哎呦，100年不遇，让我赶上了。我一看周围的雪没有化的，这地上那层水，哎，原来就是下雨，现在都变成一层冰。走路了真是如履薄冰啊！那雪地那还有人撒盐，那冰没人管呢，特别是小道没法上街。一出去一喘气儿还有白气儿。我在这住30多年了，我没赶上过，真的。与此同时呢，哎，我就有朋友在拉斯维加斯发一张照片，崔哥，我们这儿都快到80度了，哎呦，热得都烫手。我儿子现在在夏威夷呢，给我发2张照片，说爸，你看太阳给我照的，我这皮都起皮了，sunburn， 太阳烧伤了。你说说，这人怎么这么不公平啊？啊，有的人冷死、冻死，有的人给热死、给晒死。那你说不公平？不公平的事儿太多了。美国这还算好的，还过圣诞节呢。人家俄罗斯、乌克兰怎么办呢？人那边又冷又没电又没吃的，还打着仗。你再一看非洲，哎呦，你再一看别的国家，所以我跟你说呀，知足，因为这世界上只要活着，谁都不容易。今天就跟您分享一句英文，谁都不容易。No one， 没有一个人 ，No one is easy，easy 是容易，所以见了面大家说一句 No one is easy， 特别是今天说这句话特别的应景 ，No one is easy， 谁活着都不易。得这么快又到了跟您说再见的时候了，哎，2022年眼看着就一翻篇就没了。哎，这一年我跟你说太不顺了，天灾人祸、战争啊，这个经济，然后这个病毒没完没了啊！隧道尽头的曙光在哪儿？谁看不见？俄罗斯跟那边乌克兰吧打，我跟他们劝呢，别打了，不行，他不听，是不是？我自己的家呢，故乡呢，病情又严重了，所以你得防疫，是吧？虽然说不是特别的要命吧，但是那也难受啊。
然后你再看美国这儿大量的失业，啊，北边冰天雪地，纽约下周暴风雪，是不是？然后你再看美国中部飓风、龙卷风 tornado， 那到日本，日本这简直没人气啊，躺平啊，年轻人不结婚、不生孩子、不找工作、没上进心，大街小巷倍儿干净，也没人，可是看着都没劲呢。到非洲那更乱了。到墨西哥那儿，大批大批的人在那儿边境等着，准备冲，啊，准备非法移民。你说这世界怎么这么乱呢？这么乱本身就够乱的吧？还大国博弈，你踢我一脚，我给你使个绊，我揪你一下，我啐你一口，这干嘛呀？这是好日子不好好过。这此刻我就想啊，人生在世，不论哪一个国家，不论哪一个朝代，就像一艘大船。它不可能永远一帆风顺、万里无云，不可能。就跟飞机似的，飞得再稳的飞机，偶尔的也得颠簸 （turbulence）， 遇到气流。那一艘大船呢，更是要遇到惊涛骇浪，所以这都难免，知道吗？每当遇到这时候，你知道我最想什么呢？我最想红军长征的时候，那比这不难。但是红军不怕那个远征难。是不是万水千山只等闲？所以谁都会遇见事儿，但是天空飘着那5个字儿，那都不是事儿。要是也就是一会儿，一会儿就没事儿。人生苦短呐，活着不易呀。所以让我们每天感恩着，谦卑着。知足着，忍耐着，关键是忙碌着，忙得没时间病，没时间死。崔哥天天看，明天必须见。别忘了贵州针灸，天长地久。